奶油中古风软装进场第20集。今天我主卧的大床垫到了，包裹得很仔细，没有损坏的情况。因为我的安娜床床体较深，我入的是22厘米厚度的床垫，铺上的效果就刚刚好。床垫是每天都要接触的东西，而且家里有小孩，入之前也是做了很多功课，最后入了这款零胶水的林蓬云素 Pro 2代，也是本着试试的态度，反正可以试睡100天，不合适就退。但这个质感确实惊艳到我了，它的表面摸上去很细腻，边边角角都很整齐，没有一点多余的线头。床垫都分为2层，每层都留有拉链开口，可以直接看到里面材料啥的，凑近闻也没啥味道，还不错。上面这个垫子很暄软，躺着也是真舒服，有承托感的同时更能贴合人体，尤其像我这种腰颈不好的，就这个偏硬一点的舒适度我可太喜欢了。而且它是袋装独立弹簧，200斤的老公以后怎么翻身也不会影响到我了。这次开箱体验我非常满意，3000多很值，期待入住了。